连珠满哥，快走，快走！不好意思，好了，媒体好了，谢谢，好了，好，什么媒体要喷？媒体要喷，没到范围起来，等一下，没到范围起来，过来范围，全部快走，没到范围，全部起来，媒体要喷，快快，不好意思。摇摆车采访自由，摇摆车采访自由。抢记者什么意思啊？不好意思，后退。抢记者什么意思？啊？采访自由有没有听过？不好意思，走开。好的。哎，我很矮，我这样拍不到你。往前，他违背了自己的承诺。他七八九月跟工商大佬吃完饭，说态度开始转移。十月五号自己说这个价他拍板定案要砍。十月、十一月我们看到了谁？所有民进党的立委、立法委员，号称民意机关的立法委员，践踏着我们的选票。他做了什么？所有的人出来说这个价应该砍，透过一例一修来混淆视听，最后终于在今天十二月六号把这个七天假给砍掉了。这个对我们青年劳动者而言到底是多大的伤害？七天假，七天的休假加上七天的双倍薪资，打工族而言七天双倍薪资就是两个月的薪水。那对于一般上班族而言，他们明明就有权利去享受更多的休假，因为 GDP 每年在成长，但是我们看到什么？GDP 在成长，但是人们的薪水和休假没有增加。结果今天就是十二月六号，民进党以多数暴力，以完全执政、完全硬干的方式，就把这七天假砍过去了。所以我们今天来就是要向蔡英文诉求一件事情：我们接下来除了七天假的议题以外，还有年金、长照、医消户的权益、月病户的问题、种种各种非典化，以及我们未来老年保障的种种的劳动权益，接下来我们都还会继续争取我们的诉求，去砍七天假。即使从今天之后，这个七天假再也不会回来了，但是这依然永远是我们的诉求。这是对于一个劳动者而言最基本、最基本的休息时间的保障。为什么我们喊着硬干砍价、民主挽歌，就是因为民进党违背承诺，并且践踏未还委员会以及他们所有的民主程序，办虚假的公听会，这样子硬干砍价的行为，其实就践踏了他们自己"民主进步"这四个字。所以我们今天才会喊出硬干砍价、民主挽歌这个诉求。我们也要宣示，接下来还有许许多多的劳动议题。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，民进党他不会跟我们劳工站在一起，他不会跟我们青年劳动者站在一起，他也不会跟所有的警察站在一起。所有人的年金多缴少领延后退，就是他们对于我们基层警察也好、劳动者也好共同的政策。那我们接下来未来的所有的老年年金的政策、所有的长照政策，我们一定会继续持续的透过身体、透过抗争。如果民进党执迷不悟，我们不惜采取更激烈的抗争，来告诉民进党，我们要逼迫民进党跟我们基层人民站在一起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我们现在就慢慢的来跟我们蔡英文总统讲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们慢慢走，砍价，我们慢慢走，慢慢走，都不行吗？绿色恐怖，如果这就是这个民进党政府给我们青年劳动者的答案，我们所有的青年劳动者从此跟民进党决裂，而且一定是从我们自己的权益来判断你的政策可不可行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我们青年劳动者，或者说全台湾的劳苦大众、劳动阶级，必须意识到一件事情：
我们的权益不会有人给我们，必须靠我们自己用双手打拼出来，到时候对不对？对。劳工没人疼，劳工没人疼，只有自己拼，只有自己拼。劳工没人疼，劳工没人疼，只有自己拼，只有自己拼。我们一定会再回来，告诉民进党政府，他虚伪的招数会一一被我们戳破。我们现在就缓缓的请警察让路，我们要到对接去。好，他说好不好，部队前围，我们护送他们过马路啊。我们所有的部队来，来部队前围，部队靠近前围，不需要特权。来，部队前围，部队前围。去看七天假，那个交通看一下。七天假，去看七天假，去看七天假。七天假，七天假。七天假，六天。来，部队前围，后面赶上。还我七天假，麻烦往前。七天假。只有自己拼，硬干砍价，硬干砍价，民主万岁，民主万岁。今天行动就到这边，暂告一个段落，我们之后再回来，到时候对不对？对。硬干砍价，硬干砍价，民主万岁，民主万岁，砍价总统，砍价总统，历史定位，历史定位。